到了，是需要性教育是不是个虚假需要。需要性教育，特别是制度性的性教育，是社会对特定性现象产生焦虑和恐慌之时常常出现的说法，也因此夹杂着极大的急迫性与正当性，强力的影响舆论，做成政策的大局。而我选择这个很小性的题目，其实是要思考性教育更广的脉络里它的真正的意义。也就是说，我想追问，我们要的是一个全球一致单一价值的文明现代吗？事实上，目前深刻受到西方各种力量主导推动的制度性性教育所假设的那种最低的文明标准和普世价值，或许表达了温情脉脉的人性关怀与善意。然而不可否认的是，在国与国之间毕竟存在着支配的关系，这些标准与假设的扩散传播极可能和这个支配结合，而成为对本地的支配工具。这正是我今天文章试图提醒。换一个角度说，一般谈论性教育的时候，注意力都放在受教者以及其需要上，很少思考教育者及其知识状态与动机，例如教育者的联盟是谁，其更广泛的政治目的是什么之类的，也没有质疑性教育是否夸大了性无知的现象，是否刻意描写特殊性现象，由此来设定教程，也没有注意到教育者及其知识的历史变化和政治效应，而只是单方面的建构出来被教育者及其需要，又或竟是虚假的需要等等。而我认为这是目前讨论性教育的时候应该开始进行的问题转向。毕竟随着媒介和资讯的发达，性无知的现象逐渐稀缺，性教育的需求也应该会随着变化。同时，全球化和全球治理的现象已经形成了人权、性别、性健康、同性恋等等议题的新一波论述和知识结构，这些往往也结合了启蒙的姿态或者文明开化的任务。如今思考性教育问题，自然很难脱离这个新的全球脉络。性教育的启蒙需要，如果是虚假需要，那么是无中生有的虚假，还是另有所图的虚假？所图为何？这些都是我们今日思考性问题的时候不得不面对的全面的以世界为版图的政治与知识问题。性教育的虚假需要这个问题其实不是今日开始，我想先讲一下西方的理论大师如何分析这样一个虚假的需要，然后再带回到我们目前面对的现况。1907年，弗洛伊德回复关于儿童性启蒙的问题的时候，就明确地指出，问题关键不是儿童在性方面无知，而是所有和性相关的知识都预先被隔绝在儿童的生活以外，阻隔儿童获取性的知识，因此产生了儿童需要性启蒙的一个无知状态。弗洛伊德则主张，和性相关的知识应该和其他知识一样，不需要特别回避。如果儿童早已自然而然分享了成人世界，包括性，那么儿童根本不需要性启蒙。弗洛伊德甚至还进一步挑战儿童无性的这个说法，指出来幼儿在身心上面很早就能够从性刺激得到满足，而我们的性教育者还在辩论应该什么时候让儿童接触到性愉悦。对更早时期儿童与性的历史研究其实证实了类似的观察。1939年，德国历史社会学家埃利亚斯描述16、17世纪西方社会的文明化进程的时候指出，中世纪年代儿童与成年人其实分享相同的社会空间，成人在儿童面前极为自在，并没有避讳或者回避话题，这在中国的中共化里面也是很常见的景象。而且中世纪的教育理念认为，要把孩子引入人生，就要用具体的范例让孩子知道什么是成年人该做的或不该做的。儿童教育书籍因此很坦率地谈任何话题，包括性。然而16、17世纪开始的西方文明化进程，正是一个透过区隔和压抑特定举止来建立社会阶层差异的过程。
埃利亚是从这个时期出现的礼仪书和儿童教育书籍里面看到身体的各种自然功能，例如屎尿屁痰的处理，以及日常的生活活动，例如起居衣着区分、攻击力的收敛、性的隐蔽，都越来越被当成需要克制、低调、隐蔽、放逐的东西。性变成个人不可说也不可被人发觉的秘密，羞耻和尴尬这些情感则成为有效执行巡逻监控的情感力道。弗洛伊德和埃利亚斯都提醒我们，儿童与性在历史过程中被隔绝，由此创造出了性教育的虚假需要。发明虚假需要这一词的弗洛伊德马克思主义者马库瑟在性问题上认为是现代性的发展加剧了性压抑，而是压抑与升华的 在压抑与升华的形态上也已在二战之后有了转变。下面我们转往法国哲学家福柯。1976年福柯在他著名的性史第一册当中分析了18世纪开始出现的不再专注于压抑性的新操作模式。随着社会转型，新兴的中产阶级对本身阶级定位以及子女阶级的再生产高度的关注，加上宗教改革以后持续来自基督教新教信仰对性强烈的负面评价，汇集成为一种新的看待儿童与性的态度。这个新的态度不是只是隔绝压抑，他们坚信儿童因为意志薄弱很容易沉迷于性活动，特别是手淫，不但无力控制自己的单逆，也无力抗拒他人诱惑，所以特别的呼吁父母、家庭、教育家、医生、心理治疗家都要积极的谆谆教诲训诫来掌握这个危险的性潜力。福柯也指出来，这种教养和指导一方面承认了性的存在，但是同时也形成了知识权力的重要操作点。也就是说，有关性的各种知识论述的生产扩散，即使是谴责的、恐吓的、压抑的，以及控制手段和抗拒行动之间的拉扯，都可能诱发更多元多样的性欲望，增强身体可能的刺激和愉悦来源。这些新增的欲望和刺激则为设置更多的监控管理提供了动力和正当理由。福柯的创新写作自1980年代起虽然使学术圈折服广泛引用，不过对于社会运动及文化圈的影响就还是很难具体化，也没有反映在性教育里。不过沿着福柯这条路，这条思路，以下我想用刚才已经被提过的2019年6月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最新发布的有关全面性教育的政策文件为例，从后殖民的角度来解释当代企图制度化政策化的性教育的知识姿态。注意我要讲的是这份文件所反映出来的知识姿态，我的分析并非针对这份文件，而是广泛存在于这一类从发达地区以启蒙或救赎姿态进入后发地区的外来知识、行动与资金。我认为其中的后殖民知识权力的内涵需要在地更多的反思与斡旋。全面性教育最早是由1964年成立的美国性资讯与性教育委员会所推动的理念，以学校为范围提供所谓正确而全面的性资讯，宣称以进步开明的语言去支持青少年认识并发展对性的态度和认知，协助发展恋爱关系及人际互动技能，并且培养青少年对性关系的责任感。面对当时保守派所专注的禁欲教育，全面性教育有其进步和对抗的历史意义。然而这种强调健康与责任的性教育放在1960年代性革命以及更广泛的左翼社会革命的激进氛围里来对照，多少还是在社会变革的冲劲里轻轻地踩了刹车。2019年全球教育监测报告编号39号的政策文件，刚才提到的直面事实开展全面性教育，基本上就顺着类似的精神，把全面性教育直接放进了三个新的大脉络里面，以便正向地去提升性教育的定位和定义。首先，全面性教育被直接放进了近年流行全球的可持续发展论述里。这个定位乍听之下好像彻底提升了性教育对人类及世界存续的神圣意义和重要性，
不过文件里提出的衔接点和关键行动却还是很常见的，艾滋防治、青少年避孕、促进身体健康，另外多加了近年快速成为热点的性别暴力防治而已。说这些行动可以拯救生命、改善人生，因此符合可持续发展的目标，底气显然有点不足，心意也有所欠缺。第二，这份文件大杂烩式的为性教育注入了许多可敬可欲的内容，企图强化它的社会教化功能。他宣称性教育会积极而正面的教导有关于人际发展、权值、价值、权利、文化、性别、暴力与安全、健康和幸福技巧、人体发展、性与性行为、性与生殖健康等等八个概念，刚才也有人提过了。这些内容至少一半以上属于性别平等和人权议题。文件甚至直接承诺性教育将促进性别平等，降低暴力和歧视，强化性平规范，教导学生建立健康稳定的关系等等。在这些明确宣告的在这些明确宣告的规范之下，本来在知识上面就处在低度开发状态的性被喧宾夺主式的彻底稀释排挤，真正在性教育当中得到全面开展的反而是饱含政治意味、充满政治正确教条的人权平权观念。第三，在这份有关全球教育文件里，全面性教育被当作进步的高品质的教育环节，这个动作不但把性教育一举正常化，也宣告全面性教育将采取以学生为主体的先进教育模式，鼓励学生探讨自身的态度和价值，积极提问，参与学习，并且质疑自己的社会脉络，挑战负面的社会规范。这些听起来开明的教育做法，在充满了禁忌、师生都觉得紧张尴尬的性教育课堂上是否能够顺利的推行，本身就是大问题。至于鼓励学生质疑或挑战自己的社会脉络和规范，这个听起来很进步的做法也有其另外的含义，等一下我会再提到。除了被包裹在这个一永续发展、二社会教化、三进步教育这三个光环里，这份联合国文件的全面性教育主要以强调它的普世性来建立自身的权威。普世是一个重要的自我定位，表示这是全球价值，是多数国家接受的先进做法，少于普世、有别于普世、无法做到普世，都表示你的国家社会低于世界水平，跟不上全球竞争的局势，应该幡然悔悟，快步追上。在这份文件里，这个普世性特别明显表达在两个方面。第一，它不但强调发达国家知识的绝对性，特别表达为科学正确，放诸全球皆准。第二，它也确立这个知识传播的单向性，也就是在地的性教育需要先进地区性教育的规划、监督和评估。就知识的绝对性而言，这份文件的出发点就是全面性教育是科学的、正确的，毕竟它来自发达地区那些有资源和积累、可以大量做研究的学术单位或组织，因此所生产的知识必定符合最先进的科学原理。对比之下，其他地区的知识不但缺乏这个生产过程，也缺乏符合西方体系学术专业的权威，也都只是传统的、民间的、迷信的、错误的谣传而已。发达地区产出的性教育知识的科学性与正确性，还明确地体现在它缜密规划、细致详尽的系统化、组织化的这个趋势里。例如，文件里不断强调性教育必须适龄。我们大家都知道，用年龄来看人，它有什么样大的问题？而且另一份文件，联合国国际性教育基础准则，甚至已经把18岁以下的人口细分为5到8岁、9到12岁、12到15岁、15到18的四个年龄群。刚才我们看到刘老师的那个分类有一些小小的差异，但是有同样的这样一个适龄的分类准则。他们设计了不同的性教育教学目标和相应的内容，以便调教出适龄的学习成果和表现。问题是，就算联合国对学习年龄进行过研究，主体之间的差异难道会天生就按照这个分层年龄形成等距的分布吗？不同地区的社会发展水平、
教育与受教育的品质、社会与家庭文化等等，难道不会影响各年龄群的表现？显然，这里的适龄分析是靠着排挤许多其他社会文化因素而确立其科学绝对性的。另一个巩固知识绝对性的概念，就是文件中不断强调的健康概念。落后地区的艾滋、性病、怀孕等等问题，促使联合国等国际治理机构以人权的关怀积极倡导健康成为绝对的标准。奇妙的是，健康在教科文组织这篇文件中出现的时候，要不是模糊空洞但是绝对正面的形容词，例如健康的关系、健康的性，就是直接指向生殖健康。在后面这个框架里，第三世界国家地区农村或贫穷人口被呈现为容易感染性病、青少女早孕早育，但是这些社会现象原本究竟有何在地的出现脉络，殖民和健康的历史，以及全球财富分配如何造成了在地的结构性问题等等，都在健康概念所划定的知识视野中隐形。教科文组织39号政策文件的前一半铺陈了发达国家出口知识的绝对性，后一半在列举落后地区或国家实施全面性教育的不足或乏力的时候，则很清楚地表明了知识扩散时的单向性及不包容性。所谓单向性，是指现行的世界知识体系其实预设了知识生产和扩散的单一方向，就是从发达国家地区到落后地区。发达国家的经验当然是后进国家的发展指南，而且被国际社会规范化和制度化，形成联合国发出的各种准则，进而上升成为国际文化共识。在这种视角之下，落后地区国家寄存的某些实践，例如月经、早孕、早育，被特别指认出来，他们与发达国家之间的距离则更加坐实了它的落伍、蒙昧、错误的程度，需要尽快的引进科学的正确的知识加以改变。从这个角度来看，文件里高举开明教育时提到会鼓励学生提问、质疑或挑战社会脉络和规范，显然批判的矛头不可能指向作为科学知识原地的发达国家，而只会针对在比照发达国家之后被打入了落伍传统的在地文化和社会。联合国应该是最清楚今日世界不同国家文化之间的巨大差异。性议题不是孤立的议题，在有的国家里面，性可能是联系到整个社会、宗教和民族差异的敏感议题，不能掉以轻心。以学生为主体的教育固然是一种有效促进主体学习教育，但是质疑自己的社会脉络、挑战负面的社会规范，而且是只质疑自己的社会脉络、只挑战自己社会里面负面的社会规范，也可能是在社会内部制造文明冲突、创造离地的青年主体，与自身家庭与社群孤立或脱离。这种空降的教育往往会制造无解的社会对立状态，反而没有办法促进社会团结、改善国家地位。像这样漠视在地社会历史现实，按照发达地区原型打造单向的强加于本地的性教育，恐怕最终只会排挤甚至废弃在地文化传承，并且造成在地更多的分歧和对立。说白一点，在联合国的这份文件里，全面性教育可以是新的西方文明化运动，目标是把发达国特殊的历史经验和文化实践，以及以普世的知识、价值、人权的姿态传播到后段班的国家和地区，将后者彻底改造，以便更贴近西方社会，形成一个一统的世界。随着联合国文件向各地扩散的全面性教育，当然有些方面可能是开明的进步的，但是其姿态上的绝对性和单向性，以及其所巩固的普世性，都对在地的文化社会发展形成复杂的冲击。再说，这种性教育将如何运送经费、培训、指导到在地，将以何种形式和管道推行，会支持并鼓励怎样的组织和怎样的活动，会如何左右在地发展和评估检验，
这些问题已经在过去艾滋防治的一连串发展中暴露了各式各样的问题，全面性教育也不可能避得开。同时，教科文组织的文件里明白表达对政府和政策的高度兴趣，他提醒在地的承担者，全面性教育的普及需要仰仗强势的政治领导，以设置相关法律、统一政策、稳定预算。因此，除了规划性教育之外，还要要求在地政府设置监测和考核的机制，以确保性教育的内容、性质和方向都能照着联合国设置的目标和优先考量推行，更鼓励与健康卫生部门合作，透过国际机制去争取经费和资源，也因此引进外来的规划与指导机制。以联合国文件的权威地位而言，这些串联本地力量的动作势必对在地政府的政策和施政形成一定程度的压力和干扰。全面性教育在知识权利上所仰仗的普适性，不是一个抽象的特质，而是国际政治角力的工具，是用知识来建立新秩序的策略。其人道的关怀的形象是国际或西方势力进入后发地区的一种有效而正当的管道，借此它以发达地区的优势搅扰根植于在地的文化社会传统，模糊在特定历史社会条件之下形成的知识和实践的有效性或者局限性，或者更重要的是从全球而降的许多有利的知识资源、价值、机会和世界观，都会逐渐地建构出离地，就是脱离自己的文化脉络、贴近全球价值的世代阶层。然而在地却仍然有着许多无法汲取这一些知识、机会与资源的阶级和族群，由此往往产生两极的冲突与撕裂。目前全球许多国家地区正处于这种撕裂的过程中，和这种国际政治的角力恐怕是很有关联的。总之，不管投入性教育的人有着怎么样的善意和热情，遭遇何种挫折或困窘，既然坐落在越来越复杂的国际关系和国际政治中，外来进口推动的性教育知识范式，即便添加了些许本土的包装和内容，只要仍然维持了联合国文件所代表的那种理念、架构、布局、目标、价值等等，恐怕也不应该躲过我们对它以及对我们自己的运用加以严密检视和批判。谢谢。五位发言者上台，上台我们要面对大家提问，提问回答。李老师，刘老师，杨叔，我知道。